随着警报响彻云霄，列支敦士登战场全面开启。作为一个微型国家，列支敦士登深知必须以智慧取胜。他们的第一步是突袭中立的瑞士，毫无抵抗便轻松拿下。拥有新获得的力量后，他们迅速转向奥地利，短时间内击败军队，占领全国。欧洲其他国家对此大为不满，但列支敦士登迅速与波兰结盟，并组建军队向德国发起夹击。德国在两面围攻下不堪重负，迅速沦陷，其领土被新盟军瓜分。列支敦士登成为新中欧联盟的领袖，强迫捷克和匈牙利加入。两个国家因恐惧只能屈服。意大利试图号召盟友对抗新列支敦士登，但无人响应，他们被迫孤军奋战。结果，列支敦士登凭借其无可匹敌的实力，迅速粉碎意大利军队，彻底巩固了欧洲霸主地位。